大家好，我是别远，又来了。昨天刷到一个短视频啊，看到一个就是关于农村留守儿童的一个短视频，就是视频中啊有两个小孩跟在一辆汽车后边，撕心裂肺的喊着哭着喊妈妈啊。你说巧不巧，这俩孩子正好是一大一小的姐弟俩，跟我们家里一样。看视频啊，应该不是南方的农村啊，为什么呢？因为两个孩子都穿的跟骑蛤蟆似的啊，鼓鼓囊囊的，穿得很厚实。跟在汽车后面跑的时候，本来就是小短腿嘛，又穿那么厚啊，看着就觉得吃力啊。跟大家说实话吧，我就是看到就是他们那个奔跑的小短腿啊，才忍不住要拍这个视频的。不过说实在的啊，像这种视频，就是留守儿童的视频啊，其实一点都不新鲜了。因为每年春节过完啊，网络上都会有这样的视频啊，因为。哈，不是大人们要出去打工了嘛，孩子们是吧，在家里边肯定舍不得父母嘛，这也算是除了春晚之外啊，网络上一年一度的一个必备节目。我想着吧，是吧，今年都2024年了，咱们不都崛起了嘛，是吧，不都理直气壮遥遥领先了嘛？为什么这种人伦悲剧啊还在继续上演呢？中国改革开放加入 WTO 之后啊，成绩是有目共睹的，从一线城市到18线乡镇啊，到处都是崭新的高楼大厦，平整的沥青路面。前些年，网络上有人呐喊，我们应该走慢一点，等一等自己的灵魂，结果被暴民们网暴啊，差点就被人挂路灯了。这2年啊，经济不好，大家终于走得慢一点了，可是灵魂啊，依然还赶不上。在我们广大的农村腹地啊，是吧？表面上大家日子都越来越好了，几乎家家户户啊都住上了小洋楼，有的家里还买了车，过年放炮一个比一个放得响。但是，类似农村留守儿童这样的问题啊，依然还是有很多啊，几十年来啊都没有改变过。什么原因呢？其实很简单，我之前有个视频，说中国内陆城市啊也在逐渐香港化，归根究底啊是因为中国的户籍制度啊太落后了，也就是今天咱们要说的啊城乡二元制度。政府通过户籍制度，就是用两套不同的统治模式啊，差别化的管理农村和城市。在过去啊，农村是一个封闭的、自给自足的世界，靠着土地啊，人可以一辈子不离开家乡，活着的时候守住自己的一亩三分地，死了之后在自己家田地边找个坑埋了，算是落叶归根。虽然日子穷一点，但是是吧，有那个归属感。后来国家允许人户分离啊，农村人可以进城打工以后，情况一下就不同了，因为之前的。农村啊是个封闭的世界，一出生你的命运就被安排好了，外面的世界再怎么精彩啊，跟你没有关系。但是现在有人突然跟你说啊，不对，你可以有第二种命运，啊，像城里人一样住在楼上，电灯电话，出门坐四个轮子。于是大家出于好奇，或者不甘，总之吧，各种原因，呼啦一下全跑出去了，灰头土脸的啊，冲进了一个花花世界。一开始有新鲜感是吧？看啥都来劲啊，城里人放个屁都是香的。这儿瞧瞧啊，那儿看看，一切都挺好啊。虽然被人瞧不起是吧？广东人说话不客气，说我们这些打工人啊，就是外出打工人啊，都是捞仔捞佬。但是确实啊，日子好过一些了，可以顿顿吃白面条啊、白米饭了。发了工资啊，给家里寄回去，家里人也能吃上白面馒头了。但是时间一长是吧？我们农村人虽然没见过世面，但是并不傻，发现问题了哈，我们人是跑出来了。可是灵魂好像没跟上哈，还在村里呢，始终啊都没有那种归属感，你说这多可怕！走着走着，把自己的灵魂都丢了，哎呦，一天到晚牵肠挂肚啊，想家的想家，想媳妇的想媳妇，想孩子的想孩子，这日子怎么过呀？是吧？逢年过节的，别人老婆孩子热炕头啊，我就是打工的哈，守着冰冷冷的硬床板啊，日子都没法过了。幸福是比较出来的，以前在农村啊，吃糠咽菜不觉得有什么，因为大家都这么吃。现在虽然啊，顿顿白面馒头，可是一瞅别人碗里还蘸着大酱呢，是吧？心里就不平衡了。我以前在城里啊上学的时候，中学的时候，学校里填什么表都有一个户籍属性和户籍地址啊。我不知道为什么学校填表也要查这个，同学们都填的是城市啊，哪条街几号，我填农村啊，农业户口啊，什么村多少号。经常有些没路的同学问我啊，你是农村的，怎么来我们城里上学？虽然同学们是开玩笑，但是我自己真听进去了。就是有一回放学路上，一个跟我很要好的朋友啊，算是我进城的第一个朋友吧，走着走着突然喊住我名字，一字一板的跟我说了这样一句话：“你跟我们不是一路人。”哎呀，这句话我记了很多年啊，
印象特别的深刻啊，不是我这个人记仇啊，而是我当时真听进去了。也许他那句话啊，可能有别的原因，但是我当时真觉得啊，他是，看我农村来的，瞧不起我，因为那时候啊，户籍制度还很严格，虽然人户可以分离啊，但是迁户口依然是非常难的。那个时候，我们农村人啊，几乎是不可能啊落户到城市的，是吧？户口多重要啊，户口跟孩子的学位啊，老人医疗养老以及各种市政福利啊息息相关啊，这是中国人除了生老病死之外最重要的东西，所以难呀，你包括现在都是。虽然前两年国家放开了，全面放开了户籍制度，很多地方说是只要有正式的工作合同啊，合法的居住地啊，租房子也行啊，也还对，还要1年的社保啊就可以落户了。但是即便要求降到这么低啊，依然还是有很多人啊够不上。比如我一个表弟吧，今年20多岁，初中毕业出来混社会啊，现在在干装修，给人装个门啊，装个窗户，天天农村城市两头跑。他要落户啊，就只能买房子了，因为他是单干跑江湖的，到处飞着跑的，他跟谁签劳动合同啊，是吧？他怎么给自己交社保呢？我知道少数大城市的自由职业可以通过给自己交灵活社保的方式入户，但是绝大多数城市是没有这个便利条件的。那有人说了，你表弟不会先找个班上是吧，用一年时间把那个户口落实了？朋友们，先不说他乐不乐意花这一年时间，他就是乐意啊，就是也找了个班上。我不相信他初中学历能在18线小城市找个能交五险一金的工作，因为小地方很多公司都不交社保，你本科毕业都不一定啊。比如说我自己吧，我从武汉跑到深圳以后啊，才知道啊，你们这里上班还给交社保呢。所以你们懂了吧，国家说的全面放开的意思啊，是给你开了一扇小门啊，而不是说啊无条件的。所以户籍制度本质上依然是没有变化，城乡二元制度啊依然存在。现在很多地方政府都在说啊要建设城乡一体化，大家又不是傻子是吧，你不彻底废除户籍制度，谁信你的啊，谁来给你投资给你建设？今天说的这个农村留守儿童问题啊，就是城乡二元制度的一个缩影吧，把人分成农村户口和城市户口啊，差别化管理，大部分农村人从出生到死啊，都是被区别对待，这种不公平啊，贯穿他们的一生。这么多年来，你说吧，造成了多少人伦悲剧？虽然说在城市里啊，上学不一定能考上清华北大，在城里这边养老也不一定能多活几年，但是你首先让人有的选呀，是吧？很多人是根本没得选，连试一试的机会啊都没有。同样都是中国人啊，大家一个国籍的，我们农村人啊，硬是活成了下等公民。是吧，你说这谁受得了？用我外婆的话说，就是到联合国呀，我们也有理，给我们那点福利啊，就是种地补贴呀，真的还不如不给呢。粮食那个收购价那么便宜啊，跟哄小孩似的。你看我们农村里，我们自己村里啊，多少人为了孩子上学去城里买了房啊，全家当房奴。以前村里还有个学校，现在一个镇啊就那一个学校，其他学校全都裁撤了。幸亏现在农村啊不禁止电动车，不查电动车，不然那么多送孩子上学的，是吧？有的一个车后边坐仨孩子的都有啊，我都见过，是吧？你要查电动车，这我都不敢想了。对了，今年啊我还没有许自己的新年愿望，那这样就是他了吧？希望政府啊早点废除这个户籍制度啊，是吧？为了实现城乡一体化啊，就是早点扫清这个路障。我知道这个事儿已经在日程上了，但是求你们快一点吧。是吧，全中国的农村人都在等着呢。好了，今天啊就聊到这儿吧，拜拜。